今天呢和大家赏兰画兰。那么兰花呀是花中四君子之一，也是其中最难画的。这个俗话说一生兰半生竹，就画兰花呀要画一辈子，画竹子呢要画半辈子，你可见兰花这个有多难。兰花呢文人士大夫都很喜欢，为什么？它代表了那种高尚的情操。屈原说任秋兰以为佩，他用这个作为配饰。南宋的那些移民画家，就是故国不在，他画的兰花是无根无土。比如说郑士孝、赵孟坚，他们都很喜欢画兰花。这个他们画兰花就代表了一种爱国，代表了一种这个情怀的这种寄托。而且兰花味道非常香，你可能在屏幕那种感觉不到这种香味，这种香味，不是那种香水可以比拟的。它这种香水非常的高古，就是它是暗香，就是非常的优雅的香味，不是很刺鼻的香味。那么如何去画呢？它那么难画，我们应该是怎么去用很简单的办法把它表达出来，把这种美好给记录下来。好，我们先调淡墨呢，画兰花的花。花呢，我们用五笔完成，淡墨能把这花的这种淡雅的感觉画出来啊。一笔居中，通笔中。好，这是兰花的一个花瓣。好，我们画第二个，这个方向可以不一样啊。这个方向呢，自己把控。一笔长，两笔短，三笔破凤眼。首先，一笔长什么意思啊？一笔长，看，在空中翻转。好，这一笔呢就长，两笔短，就是第二笔呢短一点。好，短呢就形成了一个眼睛的样子，把它的眼睛呢又破掉，叫三笔破凤眼。那么这个其实就完成了，我们再加一点细节。这个是像个鱼头的样子啊，鱼头的样子叫鲫鱼头，鲫鱼的头一样，不能画得太散，就集中的鲫鱼头。我们再利用现在笔里面的浓墨，这个花点一下心，点心像写书法一样，千万不要点太死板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提款。一提香水，最后我们盖上章，然后水墨画就完成了。